看我这么喜欢你啊。这份突然来的惊喜。你今天特别讨厌。讨人喜欢，百看不厌。你能不能不要每天都在抱怨，抱我。你们身上带活了吗？带了。带了我怎么接呀、啊？好，那我们说不带。你们身上带火了吗？没带。那你是拿什么来点燃我的心呢？你觉得我有什么缺点吗？缺点你。你能不能闭嘴啊？我没说话。那为什么我满脑子都是你的声音啊？无趣。你猜我什么星座？错，我是不是你良心必走？我可以称呼你为您吗？沈教授这么说，就是对我有意见了？意见是没有的。这样的话，我就可以把你放在心上。要是这么说吧，我也真没法反驳。宝贝儿，你就是那春茶，我就是那滚烫的开水，我想泡你。朕我者之心，养善者之德。让我再看见你，要不然我看见一次，喜欢一次。知道为什么我长得那么高吗？因为天塌下来，我给你撑着。这是校服，这是迷彩服，你是我的小幸福。你带火机吗的？那你是用某东西来点燃我的心的？这是手心，这是笔心，你是我的小甜心。你怎么知道我没有？这是鹅肝，嗯，这是猪肝，嗯，然后你是我的小心肝。